这个小孩子反反复复咳嗽2个多月，用了5天的穴位贴之后，效果已经很明显了，基本上不怎么咳嗽了。就是他之前有那个变异性咳嗽，然后后面好了，然后今年3月份得了甲流过后，然后他又开始咳，然后其中有一个星期还输了6天的液，然后好了1个星期，然后就又开始咳嗽。你在吃什么药没有啊？对，西替利嗪，然后那个阿奇霉素嘛，然后还有那个福尔可定，这段时间没有吃了。我出诊的时候，这个小朋友是晚上跟白天都咳，他是一个寒热错杂型咳嗽，本体是寒性，外面有伏热，所以治疗起来，我既用了温药，也用了寒药，把伏热去掉之后，再把伏饮跟寒气给去掉，然后把脾胃调理过来，这个小孩子基本上才能断根。穴位贴我主要采用的是膻中、贝苏还有神阙，然后这个小朋友我还配了中药粉子给他。其实在我们中医看来，变异性咳嗽大部分是寒性所引起来的，因为西医大部分是消炎的药，以清热为主，对于寒性的咳嗽没有起到一个对症的效果，所以治疗会千言难愈，就成为变异性咳嗽。如果小孩子咳嗽之后，家长最好找专业的中医师去辨证，如果一味的吃抗生素或者吃西药的话，会导致寒邪停留，他可能好一段时间，过一段时间他又会反反复复咳嗽，会导致病情越来越复杂，家长要引起重视。